网红主播周二珂在微博发文公布恋情，去年生日许的愿去年实现了，打游戏厉害，声音好听，个子高，天蝎座男友，我喜欢的样子他都有，25岁请多指教，长着一副清纯的面容，再加上优雅的歌声，周二珂还在直播的时候可有不少人拜倒在他的石榴裙下，网友纷纷表示集体失恋，并痛哭留言表示要幸福呀，生日快乐啊，我可幸福就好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